瘦身的一个过程当中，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就是基础代谢率。要转换这些的过程中，必须要靠微量元素跟维生素。就有做过统计，如果体内的维生素 C 浓度高的时候呢，同样做一样的运动呢，今天下午6点，超市实在有健康。